Hello，今天吃这些，吃完可以给个小爱心吗？谢谢你们。先喝一小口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妙可蓝多奶酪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草莓巧克力。黑皮猫巧克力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草莓巧克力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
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金蛋巧克力。